师傅，我总感觉项目部人都欺负我，不把我当盘菜呀。晚上替我值个班。行，没问题，一会儿就帮我订个会。好嘞。我那桌上还有堆资料，我自己弄不过来，你帮我也弄了吧。手奶手的事儿，我那宿舍还有双鞋没洗，你帮我洗了吧。行，没问题。你这个人家开会的时候，你也就是个端茶倒水的料。小王，我们出去吃饭，你一会儿回宿舍吧。啊，行，师傅，你喝完了给我打电话，我开你车去接你，省得你叫我代驾。哎呀，我那车好像没油了。哎，没事，我给你加满。行，那来的时候记得给我带了瓶水啊，喝完酒肯定口渴。哎，好嘞。哎呀，这吃饭肯定估计得我掏钱了，兜里没钱呀。哦，我这有点少，不太够呀。手机上还有没了？再给我转点啊！这领导说了要降工资了，你这估计超不过4000了。啊，没事，4000就4000，最多3500。行，反正也是学习，3500就3500，一天干12个小时，没事，咬咬牙就挺过来了。妥了，1个月3000，一天16个小时，全年无休，好好干吧。再见我的爱